听朋友热搜大头条，我们来看今天网络上哦，这个点阅率比较高的一些新闻，帮大家做整理哦。好，我们很快时间来看这个香港，香港呢，这个今天这个反送中的运动扩大，今天所谓的大三罢哦，这个三罢，哪三罢？罢工、罢市、罢课。那么今天呢，有20多个行业，然后呢，有上万人都参加了所谓的三罢。那么网友还发动了不合作运动，除了这个罢工、罢课、罢市之外，他们还有不合作运动。这个什么叫不合作运动？就是反正香港你的交通规则我就不管你了，不合作嘛，对不对？我没有怎么样啊，我就是不遵守交通规则，怎么样？你拿我怎么样？你看我罚单嘛？那太多人不可能嘛。所以我们来看不合作运动，比如说在地铁站上，然后呢，这个地铁列车靠站了，我就故意挡在门，然后呢，让那个门开开关关，你就没有办法，这个列车没办法发车，所以整个这个地铁就瘫痪了。另外呢，在路面上呢，他就开车开一开，就把你停下来，然后呢休息抽根烟，然后后面呢就大排长龙了，整个路空大瘫痪。机场呢，今天有3000人全部说我今天不舒服，请病假，所以呢也3000人请病假，那整个香港机场也几乎要被瘫痪了，取消了将近200架的一个班次航班。所以呢，我们看到就是今天香港的一个混乱场面。另外，只要带您看台北市长柯文哲，他的台湾这个民众党明天就要正式成立哦。那今天火力全开，他就骂这个蔡英文，他说总统没有贪污，但是旁边的人都在贪污。他怎么讲？他说旁边每个人都贪污。哇，这每个人这样的一个指控很严重啊。所以呢，现在呢，这个总统府就跳出来要求柯市长，多少证据说多少话，不能随便乱说话。什么叫做蔡英文身边的人都贪污？你是说谁？你把所有人通通包进去，现在总统府要求柯文哲要负起法律责任。另外，我们带你看郭台铭的下一步呢？有没有可能脱离国民党脱党参选呢？现在呢，有郭台铭的支持者自主性的成立了台北老虎的家，然后呢展开了联署哦，要挺郭台铭，让他独立参选。那郭台铭自己呢，写了一封31个字的亲笔致谢信，感谢这些支持者们不离不弃。另外，我们带您看到这个是大不生小孩人口结构的重大危机。你知道现在可以去看一个人口时钟，你上网 Google 啊，人口时钟很有意思哦，你可以去看每一个国家每天多少人，因为它这个每天多少人是怎么算，就是每天出生多少人，死亡多少人，然后呢这个出生减掉死亡，它就出现一个数字。所以呢，每一天的人口时钟，你每一个国家有数字的哦。我们常常看到日本呢都是有时候会负数，因为他们死亡的人比出生的人多，就会呈现负数。那我们台湾出现负数了，台湾上半年88,098人死亡，多少人出生？85,961个人出生，出现负数了，-2000多人哦，这是台湾的人口史上第一次出现了负成长。那现在呢？哇，这个政府很担心，如果下半年趋势不变的话，可能以后都会负成长，可能会比国发会预期的2020年人口由正转负提前一年发生，今年2019嘛。好，那再来我们就带你看台湾哦，这个很多观光客国外的，那日本的朋友很喜欢到台湾来玩啊。那日本朋友感叹说，东西很好吃，但环境好脏乱哦。结果很多人就开始比赞啦，有的人就为台湾好，说台湾哪有很脏乱啊，还好吧。但是呢，这个乡民突破盲肠啊，他说，日本人来台湾当然觉得台湾脏乱啊，因为你日本当标准，台湾当然脏嘛，对不对？人家日本多爱干净啊。所以呢，现在大家又觉得，有道理，日本人嫌台湾脏，好了 ，OK 接受。好，那么再来，我们就带你看今天的最精选了。高雄市长韩国瑜面对郭台铭有这么多支持者，希望他脱党参选。那王金平现在看起来好像又跟柯文哲是不是有点联盟的感觉哦？所以呢，这个韩国瑜公开向国民党主席吴敦义求援喊话，希望吴敦义主席出面来维持国民党的团结。王金平镜头前挥毫，齐心共荣，逆增上元，跟谁齐心？难道是3号郭王密会有结果？星期六我们有见过面，两个人相谈甚欢，我们的共识就是，一起要为台湾的前途，那么来共同打拼，用相谈甚欢来形容国王之间一团和气，急着要整合党内巨头选2020的韩国瑜，只能板着一张脸
不知所措。现在还在等郭台铭董事长的回应，但是我已经再一次去打电话，也语音信箱的留言。我个人没有拿着董事长的手机啊，所以我不晓得他大概是打到了哪一只手机，那是不是真的有打到这样？郭韩断了线，反倒郭王似乎随时热线。我们随时可以约见面的。郭董事长跟王金平院长是随时可以打电话、随时见面的好朋友，所以任何时间、任何地点见面或打电话，应该都很正常。同样是党内同志，交情差很大，三角关系无解，韩国瑜拉来第四人帮忙疏通。希望中国国民党吴主席来出面来整合，那我个人是表达最大的诚意。我觉得党中央如果出面的话，对于党内的一些有影响力的重量级人士来说，一定会有一些感召的作用。初选之前，我诸多的建议，他一样也都没有采纳啊。那未来也看起来没有什么好再跟他建议的啊。听到要党中央协调，反而勾起王金平怨念。看来这对联写下的戮力同光，对郭王来说，韩国瑜恐怕是相见不如怀念。三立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